和可乐凑积分，700万积分即可兑换钥匙战斗机，这是百事公司曾经砸重金搞出来的营销。后来这场营销还引起了一场戏剧化的诉讼，而这场荒唐闹剧的噱头钥匙战斗机在营销事件30多年后彻底离开了美军。从1971年第一架钥匙降落在海军陆战队机场，到最后一架 AV-8B 垂直降落在樱桃角的跑道上，历经55年光阴，联军统帅施瓦茨科普夫上将曾盛赞它为击败伊拉克的7种最关键武器之一。后来对阿富汗、利比亚胡塞武装的行动也全都少不了它的身影。可以这样说，这架战机就是美军远征作战的重要标志。或许当初的英国也没想到这架战机能创造出这样的辉煌。起初他们只是担忧，一旦开战，传统跑道一定是首批被摧毁目标，那么战机该如何起飞？英国人的这个担忧催生了一个航空史上最疯狂的设想，造一架不需要跑道的飞机。1957年，英国布里斯托尔航空发动机公司的工程师们在法国人科尔·威布勒研究成果的基础上，设计出来一款矢量推力涡扇发动机，起名飞马。这款发动机最大的特点就是拥有4个可以旋转的排气喷管，前2个喷口出的是相对低温的含道气流，后2个喷口出的是炙热的涡轮废气。4个喷口可以同步从水平旋转到垂直向下，角度加起来将近98.5度。推到垂直位置时，超过2万磅的推力全部向下压，飞机就能像直升机一样拔地而起，然后把喷口慢慢向后转，飞机就平滑过渡到高速冲刺。半个多世纪过去，这项技术仍算是航空工业的巅峰。除了在此基础上发展的 F-35B， 还没有一个国家能搞出第2种量产型的垂直起降战斗机。当时法国的达索公司也在搞类似的东西，结果根本没影。苏联的雅克38更是出了名的灾难，航程短的可怜不说，载弹量还小，事故率也高，早早就退出了竞争圈。后面的雅克141验证机倒是设计的有模有样，结果苏联解体后项目就搁浅了，从此再也没捡起来过。而英国这边却是一路顺风，搞定了发动机，下一个问题就是把它塞进战机里。英国霍克飞机公司接下了这个任务，很快就完成了原型机的制造。1960年10月，代号为 P1127 的原型机成功完成首次细流悬停飞行，不到1个月又完成首次自由悬停。到1961年9月， P1127 成功完成了从垂直起飞到水平飞行再到垂直降落的全转换，全球第一架真正意义上的垂直起降喷气机就这么诞生了。英国人给这架飞机起了个名字红隼，这是一种能在空中悬停俯冲的小型猛禽。到了1962年，美国、英国和西德搞了一个3方测试项目，由英国牵头组建了一支跨国中队，用9架改进版 P1127 红隼进行实地操作测试。美国海军学会的一份报告显示，一开始美国军方一度认为自己用不着这种飞机，所以对它兴趣不大。1966年，第一批量产机在英国首飞，英国空军正式订购该机型，并正式命名为鹞。在英国服役后不久，鹞式战斗机也迎来了命运的转折点，美国海军陆战队相中了这款新概念战机。对海军陆战队来说，具备垂直着陆和短距离起飞能力的飞机完全满足他们一直以来的需求。此前海军陆战队最痛心的大概就是1942年的瓜达尔卡纳尔岛战役，陆战队员们被困在丛林里，头上缺乏及时的空中掩护，他们感觉自己被海军抛弃了，只能自生自灭。在这一场战役中，海军陆战队损失了1000多人。此后他们就渴望一件事，海军陆战队员走到哪里，空中支援就得跟到哪里。但是传统战斗机显然无法满足这种需求。这时候鹞式出现了，简直就是为海军陆战队量身定制的一款战机。所以在看上鹞式后，海军陆战队就与霍克公司签订了合同，首批采购的机型被赋予美国编号 AV-8A， 其中 A 代表攻击，V 代表垂直起降。接下来的发展就宛如开挂一样。1970年11月20日，第一架 AV-8A 鹞式完成了首飞。1971年1月6日，第一批鹞式正式交付。1971年4月16日，海军陆战队第513中队一口气接收了3架 AV-8A， 他们也成为了美国军队历史上第一支列装高性能垂直起降战斗机的作战部队。到当年年底，102架 AV-8A 和8架 TAV-8A 双座教练机陆续到货，第542中队也随之换装完毕。然而 AV-8A 的服役却让飞行员对它又爱又恨，因为它确实完美解决了依赖机场这个核心痛点。
但它的操作难度也让飞行员们血压飙升。据早前媒体披露，早期的钥匙在低速飞行和悬停阶段没有任何飞行稳定增强系统，飞行员必须单手扳住4片喷管的手柄，同时用另一只手在面板上精准操纵位于机头、尾部和翼尖的反作用力喷嘴，配合双脚协调方向舵，任何操作失误都可能导致飞机在半空中突然失控，连弹射都来不及。苛刻的操作要求带来了一个极其惨烈的事故率。在1971年到2002年之间， AV-8A 的整个服役周期里， A 级事故率高到令人震惊的程度。 A 级事故是美军定义的最严重事故等级，飞机完全损毁或失踪，或者造成人员死亡或永久伤残，或者损失超过100万美元。放在 AV-8A 身上，每10万飞行小时里就会发生31.77起灾难性事故，创下美军现代历史上最高的军用飞机事故率。为此 AV-8A 还收获了一个外号“寡妇制造机”。与此同时， AV-8A 的其他作战性能也不太满足美军的要求，航程太短，载弹量也不够，尤其是在垂直起飞模式下，载弹能力严重受限，根本带不了多少弹药。对付游击队还凑合，但真要放在战场上，这点火力压根儿不够用。于是 AV-8A 服役还没多久，美国和英国启动了一个联合项目，打算把钥匙战斗机的短板全给补上。两国最初的想法很直白，搞一台更大更猛的飞马发动机，直接把钥匙的性能天花板给捅穿。但理想很丰满，现实很骨感，美国千算万算没算到，制约他们的难题不是升级发动机，而是英国。到了1975年，英国觉得这项目研发成本太高了，我们预算吃紧，供不起，索性撂挑子不干了，宣布退出联合项目。英国一退，像通用什么的公司紧跟着也退了。美国也没想到英国说跑就跑，他们也不愿意放弃这个项目，最后拍板决定我们自己干，任务就交给了麦道飞机公司。麦道挑了几架 AV-8A， 就开始了大刀阔斧的改造实验。这一改还真的改出门道了，他们几乎是重新设计了一架新飞机，两代钥匙之间的零部件通用率差不多只有 25%。 首先就是机翼，麦道公司给钥匙换上了一整副全新的碳纤维复合材料机翼，比起传统的金属机翼轻了整整150公斤，同时翼展增加了 20%， 后掠角减少了 10%， 翼面积扩大了 14.5%。 翼展增加意味着升力更大，后掠角减小意味着低速操控性更好，翼面积扩大意味着在高海拔和高温环境下也能稳定飞行。内部燃油量还比上一代多了2000磅，当然也付出了一些代价。 AV-8B 的极速比 AV-8A 稍微慢一些，但在近距离空中支援这个领域里，些许速度差别根本不算什么。接下来他们对机体结构也下了狠手，座舱被整体抬高，改成了水滴型，给飞行员提供了开阔的视野，这在垂直降落时简直是救命级别的改进。同时电子设备全面更新，数字化航电系统全面取代了原来的老式仪表，让飞行员的双手不用在各种旋钮和开关之间来回乱跑。最核心的飞马发动机也得到了同步强化，罗尔斯罗伊斯公司升级了飞马1161发动机，推力从一代钥匙的约21500磅一举提升到23800磅，推力一加，载重自然就上去了，挂架数量从原来的6个增加到7个，最大外挂载荷飙升到超过4吨，差不多是 AV-8A 的2倍。一个最直观的对比是 AV-8A 经常被吐槽升空后发现自己只有2颗炸弹可以扔，而 AV-8B 可以一口气带上 ARM9 响尾蛇导弹、AGM-65 小牛空地导弹、几枚激光制导炸弹，外加一个 GAU-12 25毫米机炮吊舱。这样一通改进之后，钥匙战斗机堪称脱胎换骨。1978年11月，2架从老 AV-8A 改进而来的 YAV-8B 原型机完成了首飞，标志着新时代的序幕正式拉开。此后又经过几年测试修改，到了1985年1月，AV-8B 正式加入美国海军陆战队战斗序列。然而服役只是起点，此后美军从未放弃过对钥匙的升级，甚至后续的一系列升级堪称紧锣密鼓。AV-8B 服役2年后，美军就端出来了夜间攻击型 AV-8B。与此同时，还敲定了 AV-8B Plus 计划。英国航宇公司、麦道公司和史密斯工业公司3方达成一致，决定给 AV-8B 加装雷达，并大幅扩展导弹兼容性。装的雷达也是熟悉的朋友 APG-65 多模脉冲多普勒雷达。这款雷达原本装在 FA-18大黄蜂上，退役后被拆下来，直接移植到了钥匙上，让钥匙拥有了超视距作战能力，战斗力迎来质的飞跃。而钥匙也向海军陆战队证明了他们的眼光没错，
耀世绝对对得起这一系列投入。把时间线拨回到1991年，海湾战争打响，美军投入了86架耀世战斗机参与这场战争，而耀世战斗机向全世界证明了他们到底有多猛。整个沙漠盾牌和沙漠风暴行动期间， AV-8B 机队累计飞了9353架次，总飞行时间超过11120小时，平均每天能飞出120架次，高峰的时候干到过160架次，任务能力率一直维持在90%左右。这个指标是美空军衡量飞机战备状态的关键指标，内容包括飞机的完好率、年度飞行频次，还有作战任务完成能力等。这也能看出 AV-8B 的能力。更夸张的是地勤的周转速度，一架耀世降落、加油挂弹20分钟就能再次升空，在当时的战区，这就是碾压级的效率。2003年3月，伊拉克自由行动打响，这时候的 AV-8B 已经经历了夜间攻击型和雷达的双重进化，战斗力比起1991年又上了一个台阶。据相关资料记载，在伊拉克自由行动初期，美国海军陆战队部署了大约76架 AV-8B， 其中约60架跟着塔拉瓦级和黄蜂级2栖攻击舰部署在海上，其余部署在前沿陆地机场。而这76架耀世提供了第3海军陆战队航空联队超过40%的固定翼进攻火力。这场仗打完，耀世彻底坐实了远征部队空中火力核心的地位。伊拉克自由行动之后， AV-8B 还参与了多场重要军事行动，包括阿富汗持久自由行动、针对卡扎菲的奥德赛黎明行动，以及针对胡塞武装的军事行动，算是中东的持久存在。而他的最后一战，很多人也耳熟能详，抓捕马杜罗。彼时 VMA-223 中队随第22海军陆战队远征部队搭载硫磺岛号2栖攻击舰参与了这次行动。AV-8B 负责的就是为地面特种作战部队提供空中警戒与打击支援。然而荣耀加身之后，谢幕也是无法避免的。飞马发动机确实赋予了 AV-8B 无与伦比的优势，但紧随而来的也是别的机型比不上的公主病。因为飞马发动机属于高涵道比涡轮风扇引擎，它在垂直起降时，发动机离地面太近，4个巨大喷口向下狂喷高温气流，会把地表碎石、沙土、螺栓甚至遗落的工具全部吸进发动机，而这些东西对涡轮叶片随随便便就能造成重大损伤。美国海军航空系统司令部曾经发布过一篇专题报道，在美国国防部所有机型中， AV-8B 的义务损伤率最高，每年因发动机拆卸、维修和重新安装产生的成本就超过1亿美元。而且 AV-8B 的 A 级事故率一直高得离谱，虽然比起 AV-81 好了不少，每10万飞行小时发生的 A 级事故从31.77起降到了11.44起，但是跟其他战机比起来还是不能看。据美国国防部1992年发布的一份审计报告显示， AV-8B 每10万飞行小时发生的 A 级事故是其他军用飞机事故率的3倍。按这个事故率来评判的话，毫无疑问，耀世就是美国军队里最危险的飞机。除此之外， AV-8B 的零部件供应链早就亮起了红灯，原厂生产线在2003年就已经关闭，大量零部件要么彻底过时，要么生产商早就倒闭了。海军陆战队的后勤人员不得不拆东墙补西墙，从报废的机体上拆零件，甚至从已经退役的单位薅羊毛。美军原本还想给 AV-8B 延寿，但仔细算一下账，发现机队维护的缺口实在太大，最后只能放弃延期。当然最重要的是，耀世战斗机已经老了，虽然厉害，但它终究是4代机的底子，没有隐身设计，雷达反射面积太大，航电系统也是上世纪的技术，数据链老旧，在未来的高强度对抗中，对手的隐身战斗机和先进防空系统轻而易举就能发现它，锁定它，然后击落它。结合种种原因，耀世战斗机的退役势在必行。此前多个耀世战斗机作战中队都已经关闭，随后接力棒交到了 VM-223 斗牛犬手中。到了2026年，他们成了最后一支装备 AV-8B 的作战中队。2026年2月，美国海军陆战队发布了2026年航空计划，正式确认6月就是耀世在美国服役的最终时间节点。所以6月刚刚开始， VMA-223 就在北卡罗来纳州的樱桃角海军陆战队航空站举行了官方告别仪式。仪式的高潮是5机编队飞行表演，5架 AV-8B 同时垂直升空，完成编队转换后，逐一进行垂直降落展示，将耀世独特的垂直短距起降能力最后一次完整呈现给世界。这场活动长达数天，正式向全世界宣告，耀世战斗机永远驶离了美军序列。
至此，55年的钥匙传奇在美国海军陆战队画上了句号。按照美军的规划，VMA-223将在2028财年重新激活，届时他们将正式换装 F-35B。与此同时，整个海军陆战队的战术航空力量正在大规模向全五代机转型。到2026年底，海军陆战队将拥有一支由205架 F-35B 和56架 F-35C 组成的混编机队，最终采购总量高达420架 F-35。全球仅剩的钥匙战斗机还在意大利和西班牙发挥余热。意大利计划在2028年完成 F-35B 的换装，而西班牙则已经明确了，他们至少要将钥匙运营到2032年，并且将从美国海军陆战队退役的钥匙中采购5架完整的 AV-8B 机身，拆解后用作备件来源。不过可以预见，这些钥匙战斗机总有一天也要退场。一个时代的终结，永远意味着另一个时代的开始。钥匙战斗机虽然谢幕了，但 F-35B 还在，老兵不死，只是换了一种更锋利的方式，继续盘旋在对手的头顶。